这地方能让团结在一起，能让开心，主要就是能从心里表达出真实的东西，就是我们 HAS logo。 HAS 这个名字的含义就是在维吾尔语里是独一无二的意思，就像 HAS 在新疆是独一无二的。 No Wasai represent Wasai。博尔塔拉蒙古自治州，这是博尔塔拉大桥。我们看一下天气，网络有点慢，-17度，-17度，我们正在拍摄 MV。Yeah, what up, what up, what up? 这里是布兰布朗 you know me? From the HAS, H-A-S-A, do it for the best, A-H-A-S-A, from the China West. I wanna brr with my brother, I wanna HAS, I wanna我觉得伯乐的 hip hop 的黄金年代应该是在2008年、2010年那会儿到2012年，井盖在的时候，他们就取名这为第五大街，知道吗 ？Tank Lane， 当时就是这里的黄金年代，是吧？就是 Golden Age 那种感觉。第五大街的每条路，北京路、文化路、库里木图路，没事了，别跑到这里哭，你得知道这条路不该这么俗。我有密码，我兄弟喝着乌苏。我们都在步行街里住，说着 keep real 是什么颜色，在这座城市它是酸的还是甜的。说井盖都他们真牛，我从小听他们长大的，真的。比如见到朋友，哎，你听说唱吧，听听谁像伯乐的，听井盖，这井盖老大哥偶像这种感觉。从小到大玩着 hip hop， 我们还是想念曾经的那匹白马，伯乐的小弟欧哈米的挂，伯乐的公路天天在挖，从小到大挖着黑。井盖还在，但是他们就都还是在工作，非常忙，他们都不怎么活跃，活跃团队真的都不在伯乐了。从小到大玩着 hip hop， 我们还是从那忙记得咱的白马，酷儿乐的乡里欧哈没的瓜，伯乐的公路你妈天天在挖，伯乐的哎，伯乐的公哎，等一下，以前给 HAS 做歌都是，我们都在一个地下室一起做。现在他们签了公司，我们做歌在三个地方，一个在上海诺尔夏 T3， Red K 他们在上海，然后我在伯乐，然后一个夏 T 在乌鲁木齐。我们做一首歌可能就像快递一样，从内地到新疆乌鲁木齐再到伯乐，最后一站是我。这样庆幸我这些哥们儿他们走出来了，他们被签约了。签约那天晚上我得到这消息我都哭了，真是感动。现在带大家来到就是我们 HAS 的地下室，叫三单元。我们的歌里有写到，就说三那么还得谈那单，有写到就是301的地下室西瓜配囊 everyday， 301的地下室西瓜配囊 everyday。 那这就是我们301。哇，好像灯还没有修好这样，因为我们就很久已经不在这里了。哎，还有电。当时我们在伯乐，就我们在一起，那从地下室出来，我们做完音乐出来，我们一起就喝个酸奶，然后我们一起去吃饭，然后再回来做音乐，然后再一起开开玩笑，就是一起耍，然后回家，然后第二天继续这样。这种感觉现在没有了，就是因为他们不在。但他们在的时候，这种感觉还是会回来。我特别想他们，他们从这里出去了，在上海，他们在上海也走起来了，这是我非常开心的，我激动的哭了，这样就他们做到了，我心里非常 ，my bro， 认为你们 family， 就真的为他们开心。
HASA, do it for the best, HASA from the China West, 看一下就是我那个啥 Isray 他们，我们 HAS 团队，他们在上海那个 AFSA 的那个演出海报，看太酷了，哇，他们的动态可多了，他们现在在巡演，我真是打心底特想他们，我其实我挺想去的，我觉得他们演出肯定特别棒，不是肯定是一定特别棒。哎，今天是大聚会啊，祝你演出顺利 bro。 哎呀，不是，明天拍之前你先收拾好，肯定乱成鬼了啊。好，我知道、哎、行，拜拜，谢谢。我现在的目标就是等明年争取到上海，然后跟我 HAS 的兄弟们，然后我们一起做音乐，这样，因为在上海有我家人，这种感觉 HAS 就给我的感觉就是我的家人 HAS gang HAS family 这种感觉。在这 home studio 设备也不是很好，不过就将就录音吧，就这样，但是也非常好，我挺习惯的。是我不懂你不懂你不懂的三样的陪着你围着你，你三样的生活没有能给你，只把我轻易的放肆给你，再没用的道理，昨晚给你买的巧克力还藏在我背包里，我不停道歉说抱歉，最近塞满着抱怨。我操，我来到乌鲁木齐，我们的一个下体去了上海，他就是今年 Air Mike 新疆赛区的总冠军，然后呢他现在要在上海比赛，明天就要比赛了，希望我的 bro 能拿冠军也、yep, no 最好玩的事情就是我在了乌鲁木齐，一个下体不在，一个下体去了上海，我 HAS 的三位兄弟他们在北京演出，这你知道吗，我现在去看一场演出，叫新疆 hip hop 大集合，但是我觉得这不是大集合，真正的人还没有出现呢。我才是世界上最好的读书高手。从小到大就想准备忘你。Yeah yeah yeah, baby never, baby never. 读我录的读你一个蛋。Yeah yeah yeah, baby never, baby never. 从小到大就想准备忘你。Yeah yeah.希望新疆 hiphop 越做越大，所有人都要一起进步，对，只要大家能一起走起来才是最棒的。不管怎么样，我也得赶紧到上海和我哥们一起团聚 my family。 现在我们要去录音，就是 Rest in Peace 26 Rest 那首歌，今天我们要把那个做出来。有个哥们叫26 Rest， 他是来自沙湾的一个 rapper， 他说他非常喜欢我作品，他说希望我能给他去做混音，这样11月11号当天北京时间5点，我当时收到信息，他说他录完了，他说让他另一个哥们阿布拉因发到我邮箱里，他说他要去忙了，我晚上8点我才忙完，然后刚打开微信，然后他说在吗，我说怎么了，他说我那哥们去世了，我当时真的心一下子凉了，知道吧。 Yeah, yeah. Let's get it up.当时那首歌给我带来的感觉是，这总感觉是已经是预告，就是感觉是死亡的预告。我去混那首歌，脑子的一个潜意识，我就把混响加大了，就感觉特别空灵的一首歌。这样，这歌它还有歌词什么的，副歌就一次一次就扎心。现在早上，北京时间9:13，天还没有亮呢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去沙湾的路上，还有差不多，我们10:41就到沙湾了。
为我们可能只是网络上的朋友，才认识不久，甚至没有见过面，没有去互相彼此了解，但是总感觉他是像我一个亲人这样，就给我的感觉是，我当时一下子心凉了，这哥们还这么年轻，他就这样去世了。我们必须得做点事情，我们要做一首歌叫 Rest in Peace。Time is 24，梦想和灵魂从这出发，直到哈利沃，像是巨人一样的站着，张开你的手臂，希望下次的见面仪式不会再是葬礼。虽然输给岁月，没有输掉灵魂，希望是做音乐直到凌晨，不慎走听我书里间的信念，不再是自身前来的信件，是人生的第一首歌，让自己惊艳。妈妈落下的泪水成为冰点，化成碎片，愿我们再次相见。我就感觉其实真的非常非常可惜。我想让更多人知道这个，我想对他妈妈说，不管怎么样，坚强一点，至少我们都在，我们心是连在一起的。One love to hip hop。对，我前面觉得说唱，哎，就感觉唱一唱这样，以前是那样，现在变了。我更注重是我表达的思想，通过26，还有很多很多，一些有帮助我的。做说唱的哥们儿，他们就是怀着一份热爱，当所有人一起为这个梦想去冲的时候，就靠着这份热爱，带着这个动力往前走的时候，这力量非常大的。